九并不是，对吧？针对一些，就是说大电流啊或短路的，对吧？这款东西的话，主要是针对，就是说像漏电啊、小漏电，或者说轻微的一些发烫，测不出来情况下，我们怎么使用，对吧？然后看一下，我们对着主板，就是说发热的地方喷了以后，你不是说喷上去它就可以起雾，我们再喷一下，然后吹一口气，对吧？然后看它瞬间的发热点在哪里，瞬间发热点相关的一个线路通路，我们查找这一块的线路，然后来排查故障，并不是说我喷一下，比如喷一下电源发烫，我撬电源，不是这样的，是看它瞬间发热点在哪里哈，然后再相对应的点位找到这个故障，大家明白吧？